好，我是宁官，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喽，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好，问一下江医师哦，这个很多人有慢性咳嗽的困扰，包含本人我哦。你刚刚跟我录影录到后头，我就咳起来了。然后我有的时候讲话讲着哦，如果突然咳起来，确实会稍微这个干咳，然后影响我那个时候的工作状态。但是呢，这种干咳有的时候它真的咻稍微咳一下又结束了。就是我本人目前为止没有任何风寒感冒啊、林林总总的症状。那你就会发现哦，咳嗽是一个很难根治的。再来哦，大多数这种人通常都会跟他的咳嗽慢慢的和平共处，有点像皮肤容易过敏的人，就渐渐跟自己的过敏体质共处了。可是咳嗽哦，确实是一个征兆。还有，如果长期的咳嗽老是咳不好的话，自己也要特别小心注意。没错，我有一个56岁的病人哦，他咳嗽咳了3年了哦，然后呢，他电脑X 光照了，当然照了，那连低剂量电脑断层都照了2次。他第一次发现说有一个什么阴影，结果第二次发现那个阴影也不见了，所以还是找不出为什么咳嗽。问诊的时候问他还有什么症状，他讲到说他已经咳嗽咳3年，而且他说他这咳嗽很奇怪，他那个干咳，而且平常没事就没事，一咳起来就撕心裂肺的咳。我说啊，你在吃血压药吗？他说有啊，我查一下血压药，哇，他用了一个很出名的血压药，所谓的 ACEI 哈。那它这个就是各位看到的以前新冠肺炎情况，就我们不是说我们细胞上有个 AC 受体吗？那它是作用在这个受体上面的一个抑制剂啦哦。结果呢，东方人对这个药特别敏感，大概西方人大概就是10%出头，东方人可能会接近15-20%，会对这个药会有这种干咳的反应。那他也吃了那么多药了，所以我就干脆建议他说，你要不要把这个血压药换个种类吧？对不对？我们还是有其他血压药可以用啊。就换一个种类之后，1个礼拜之后，他的咳嗽就戛然而止。哦，真的哦。对，所以它纯粹就是一个单纯的药物引起的干咳。哦。当然，这个跟他体质有关。到底还有其他85%的人吃这个药，人家也不咳嗽。好。不过这个坦白讲，痰的颜色跟形状是很重要的。我一个病人大概才40几岁，然后他肾脏病到第5期。那后来我看他这个肾脏都已经萎缩了，然后肾脏病到第5期，我觉得机会不太大了。我建议他说，你还是去准备透析了。那自从我跟他讲那句话之后，这个病人就消失不见了。很多病人会这样啊，因为医生讲的话不中听，或他不能接受医生的意见，他就自己就在塞尤娜娜再见再联络这样。然后大概在快不到5个月，有一天晚上打电话给我，他说：“江医师，我现在很喘。”问他说：“那你喘？你是有没有发烧？”我本来怕说有没有肺炎，他说没有。我问他你痰什么颜色？他说他痰是粉红色的泡沫。我说哇，代志大条啊，你赶快给我去急诊。粉红色可能有血，对不对？不是，他是肺水肿啊。结果他赶去急诊的时候，测血氧只有80几。然后呢，喘得不得了，那对方就急诊室就帮他紧急插管，那叫洗肾室备机器，那就开始透析。那大概3天多之后就拔管，因为肺水肿，如果你把毒素洗下来，它很快这个肺的通透性就恢复正常，这肺水肿就解决掉。因为它到底不是肺病为主嘛，它是肾脏病引起的肺水肿，所以痰的颜色像那个粉红色泡沫痰，那个是极端危险的状态。一旦发生这种痰的话，你不能说我明天要去看某某大医师，哪个教授，我跟你讲都来不为乎啦，你要马上去急诊室才是对的啦。说咳粉红色就赶快挂急诊。对，粉红色的泡沫痰。好，一般来讲白色痰是最常见的病毒感染，你会看到那个痰白白的这样子。那粉红色泡沫痰就比白色泡沫痰更危险。它通常代表肺水肿。好。那肺水肿可能是因为肺不好，可能是因为感染，那另外可能就是肾脏病，肾衰竭它也会肺水肿。那最后一个另外一个就是黄绿色痰，那个一般代表是次发性的细菌感染，可能是一种发炎脓的状态，就有长了细菌了。因为你可能感冒只是病毒感染嘛，可是后来细菌就会趁虚而入，那就会变成一个黄绿色的痰。那灰黑色的痰，其实在台湾很常见的。你有骑摩托车不戴口罩，你就等着看看会不会有黑灰色的痰呢？哈。
那痰里面有血丝哦，这个是最容易惊醒病人跟医生的警觉的。这个当然有3个可能呢，最常见就是说，也许你是咳得太凶，把喉咙咳破了，出现血丝。可是最令我们害怕的是，这可能暗示着他有没有可能是结核病？有没有可能是什么肺癌？所以这个东西就会勾起医生的警觉，会进行一些深入的检测，包括痰液的结核病的培养，甚至包括电脑断层的检测。那一般如果闻到腥臭的这个铁灰色的痰这个一般来讲最可能是肺脓疡那样子一个久的，而且是很严重的腐烂的感染造成的，你会闻到那个臭味啊。好，所以我们这张第一个图卡再给观众朋友看一下。所以如果你咳出不同颜色的痰，你自己要小心。那如果你不会判断，你真的要这个求助专业的医师。那粉红色的痰真的可能急救可能会救回一命。对，而且太晚去还真的可能会救不回来，可能会致命。对，因为那个病人后来还是插管了。好。那我们大家不要忘记，肾脏病很多症状了，大家熟悉的都是什么水肿、虚弱、头晕，什么呼吸有臭味，对不对？皮肤瘙痒、恶心、呕吐，感觉人呼吸急促，可是这里面都不见得需要马上洗肾啊。一旦你坐着就在喘，咳出来是泡沫的粉红色的泡沫痰，那你就要赶快去看医生了。我讲到咳嗽有些病人的咳嗽真的要很小心的处理。我有个病人，年轻的小姐，36岁，自体免疫疾病，咳嗽咳了半年，这中间经过很多次检查因为自体免疫疾病的人当然也可能肺癌了，对不对？因为他就是免疫不全嘛，所以该查的电脑断层，做到第3次才发现，他有个东西里面有一个空洞，所以怀疑是霉菌，做霉菌培养才长出来是霉菌。那来看我原因，就是因为霉菌要用下去，肾脏就受不了了，肾脏就直接掉到第4期，所以跑来看肾脏科。所以这个例子来讲，就是说，其实对于一些慢性病的病人来讲，有时候他的咳嗽原因，有时候是来自于一些比较奇怪、罕见的原因。可是你努力去查，你不去查，那个霉菌可以把整个肺都吃掉。有时候病人会觉得不耐烦了，我都已经看进名医了，可是我觉得说该看你还是得好好去看，尤其是当你有一些潜在机会感染的机会的情况的时候，你就应该要多持续不断追踪。像我那个病人，电脑真的做第3次才发现，